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珊珊。我是从事hotel行业的，在巴亨彭亨州的文德甲。我其实是在2015年来上 SCS 和 SIS， 就是面对员工问题之后，我在 apply SCS 来控制我的员工。总共就是 apply 了1、2、3。一的就是他发那个 sales 给我，然后二的就是我管理我的分行，每一间分行，把每一间分行连接上来。第三的就是performance base， 就是他们的 performance 如果不美丽，我可以不用给，就算他 hit 到那 target，